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视频号，每天晚上8点到10点，我们的导师会来到直播间为您答疑解惑，还有机会连麦互动。先来认识下今天5位聊一谈的老师。大家好，我是新唐米娜，愿大家相爱容易，相处不难。大家好，我是曹鹤阳，情感生活遇烦恼，打开电视看爱宝。大家好，我是严品红。好的婚姻是2个人共同的成长。大家好，我是雷鸣。小夫妻的矛盾啊好处理，老夫老妻的矛盾特别难调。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曲伟。爱会在细节里生长，但也会在细节里消亡。哎呀，爱情总是有各种各样的形态哈，还有各种各样的困惑。看看今天来到我们现场嘉宾，他们遇到了怎样的困惑呢？来一起认识一下。欢迎大家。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王先生44岁，来自吉林，无业；王女士42岁，来自吉林，无业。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感情问题呢？你觉得你们的婚姻出现了什么问题？我实在是忍受不了他和他妈对我的态度，尤其是他的不作为，让我对这段婚姻彻底死心了。他总是认清自我，那嫌多事他也没少干，那家里不都迁就他了吗？为了孩子，我忍受这么多年，他一直不上进，还债和生活我看不到希望，我真的过不下去了。我不也是在努力工作吗？只是没找到合适的，他动不动就离婚，他考虑过我的感情和感受吗？这结婚多少年了？结婚20年了。这谁先说说呀？我先说吧。你说吧。这个事儿要从我们结婚开始吧。那个时候我们刚刚都在创业阶段，那个时候刚创业吧，也手里也没有资金，他是做工程的，然后那个给工人开工资的时候，在我爸妈那儿拿了10万块钱，然后等那个工程款下来5万多，然后我把这个5万的整就给我爸妈送去了。当我婆婆知道这个事儿之后吧，她就到我妈家去作，你知道吗？她就想把这个钱要回来。我就理解不了，就是为什么我把钱拿到我妈家还我妈家了，不可以呀？等于说这个工程款结回来以后，你就拿着这个结的款还给你爸妈5万。对对，就是这样的。然后你婆婆就不愿意了。对，这是啥意思呀，先生？咋的？咱娘就不愿意了呢？这个啥情况说一下啊？因为他把这个钱工程款下之后吧，他拿走的时候我不知道，因为我正在工人开支，他是半路拿走的。就是我母亲这也是非常生气。因为我必须先把工人工资给开了之后，我岳父岳母钱我可以晚一些还，但他直接拿走了，所以我母亲才去闹的。那他比较自私，他没考虑说我的感受。你说你给工人还工人的钱，给我爸妈给你拿的那10万，就是给工人开工资的钱呢。你亏我父母的钱就不是钱吗？我要是还不上我怎么办？我父母那个钱是用来养老的。我最生气的是哪儿呢？我最生气的是我婆婆去我爸妈那儿去作，你知道吗？在农村的炕上一直作。后来我爸妈一看这种状况，说：“哎呀，算了，为了我嘛，为了我能过好这个日子，他把钱给我婆婆拿回来了1万。”这是刚结婚不久的时候哈。对，那个时候有孩子了吗？有了大女儿。然后。等我2胎怀孕的时候，我就发现他有出轨的行为。他就是我怀孕了，他对我的态度极其冷漠。就是每次我给他打电话，他都不接。然后还有一次我在收拾他的东西的时候，我看见了一个购买手机的那个票据，然后我就把这个事儿跟我婆婆说了。我说他是不是在外边有人了？他说的，他不没领家来吗？主持人，你说。这个话我该怎么去说呀？我特别委屈，然后我就回家了，就决定不想跟他过了，过不了了。这事儿你老公后来怎么给你解释的呀？交代的呀？买那个手机吧，是我一个同事，因为他手机坏了，我正好上市里办事儿，我就给他捎回来的。哪个同事？我们工作的就是我不搞工程，有那个技术员。知道是哪个吗？我不认识，因为他那个时候我在是谁是吧？对，因为他的工作我没有参与过。那个时候我在怀孕期间，我没法去跟他一起在工地工作。而且人家怀孕的时候你态度不好呀，冷漠呀。那不是冷漠，而是他之前做的是很多对不起我的事儿吧。我们的自私嘛。怀我儿子的时候，他有毛病，跟我家人说，他说我好像就是身体不舒服。我妈就是亲自就给我姨家我小妹打电话，去的时候。赶到我家东院是我家也是这东西老院嘛，老人去世了，我母亲去了说了一句话，回首之后在车上他就鼻子不是脸的，
给我姨我姑，包括很多人没给一个好脸色，做给我老人全是在哭的状态。他没把我家人当人，就是咋说？你说我没把你家里人当家人，那你说我怀孕4个多月，我去田间刨地头的时候，谁看见了？谁会让一个怀孕4个多月的孕妇去铲地头啊？如果我不铲地头，我会有小产的迹象吗？回来了，我跟我婆婆说，我见红的了，我需要去医院了，我就不理解，是保住这个孩子更主要，还是说去到邻居家去世了，去说句话更主要？哪一个更着急呀？你说的解释，不是说我在解释，我没有任何解释，就是这样。你说我还能继续跟他过下去吗？他说的吧，也不是全对，因为他比较自私。就是我父亲吧，和我就是10年没见，我父亲去我舅家属串门吧。我走之前我说那个啥，我上舅家领爸去，因为他俩哥俩不是很长时间没见了吗？他就是我去的时候一次一次就给我打电话，我刚到这打电话回来也没有，而且这不下于20个电话。那我为啥给你打电话啊？走的时候你是咋跟我说的？你不是说到那一会儿就回来吗？再说了，你想过你给我留面子了，你给爸留面子了？不是说留不留面子，主持人是这样的啊，我刚才也没有说明白。我们在农村住嘛，要把孩子送到学校去上学。是每周回来1次的，正好那天是赶上周日嘛，给孩子去送孩子。那个时候我怀孕了，我没法去送孩子呀。然后我跟他说，今天去送孩子，你把时间安排好了是不是？然后他说，哎呀，没事，我到那儿就回来了。所以我就给他打电话，他一再的说，我一会儿就回去了，我一会儿就回去了。那后来到马上就是班车的点已经要过去了，我还在问他，我说你能不能回来？我一会儿就回去了。后来到我给他打电话，然后他就不接了。那是问题，那你说你当母亲，这个孩子送的有班车，又不是还有屯子还有车，就当时如果你不答应我，我就不会这么做了，我会有另外的安排呀。那你一次次电话打20几个，你说把我置于何地？这件事和你刚才说他出轨了哈，就是说他有情感上有其他的，这有什么关联吗？你是以此来证明你20多个电话没接，并不是去看什么舅舅了，是有情况。对，主持人你说的是这样的，我肯定是怀疑这方面的。虽然你给你爸妈是送你二舅那儿去了，我不知道你是不是把你父母放到那儿了，你又去干别的了。我也有这种怀疑，所以我在一遍一遍的打。那你这个对丈夫的怀疑，就怀孕期间对丈夫的怀疑，应该婆婆也是知道这个情况的吧？对呀，我怀疑她是知道的呀，要不然她不会说她不没领家来吗？哎呀，我的天呀，这话说完是火上浇油。所以我当时就觉得我不想过了，我没法容忍这样的生活再继续过下去了，我就走了，回我爸妈家了。后来这就过了，就怀着孕是吧？对，怀着孕呢，然后那个马上要生的时候了吧，然后我公公这个时候得了一个结肠癌晚期了，那个时候我就想离婚了，不想过了嘛，在我爸妈家，我妈说的你别这样，老人都这么大年龄了，也没有几天了，你去回去吧。尽尽孝道，能过到哪一天算到哪一天。就这样，我又回去了，然后又给我公公，经过到去世，我儿子也出生了。因为我一直都不想再跟他继续生活了嘛，我从那个家带着孩子搬出来了，在我们的一个小县城里租了一个24平方的一个小房子里边，带着俩孩子。对，就我带着2个孩子。一开始我还没有去租这个楼，最开始的时候我是找了一家幼儿园工作，我去做保育。然后我们在那个幼儿园里，它是提供住宿的地方，只有一个单人的小床。每天晚上我和儿子躺在那个床里，我在那儿待了1个月。但是我儿子太小了，他不能跟我遭那个罪，我就决定再租个房子吧。我也没有钱。在这段时间，你丈夫在干什么呀？我在外地有工作嘛，我包工程那边嘛。那你知道他一个人带着小婴儿在这个什么小床上住了1个月吗？啊？我知道。你知道你有什么举动吗？我没有办法，我为了养家糊口嘛，我也没办法，就常年在外嘛。那你关心他们那个时候？关心的少。就是包括我租那24平方的钱，都是从我哥那儿借的，2400块钱。我跟我哥说了，我说哥，我这个钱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给你。我哥说妹儿，你就拿去先花着吧。因为公公去世了嘛，剩婆婆自己在农村老家的房子里边，冬天很冷的。然后我就把婆婆也接了我们这个24平方的房子里边来住了。那个时候我上班每天都很累，然后家里的压力也大，然后我婆婆还在挑我，说我回家了没有笑脸，对她的态度也不好了。我那个时候真的很难呐。你是1儿1女哈？对，我大的是女儿，今年20岁，儿子今年13岁。那他对孩子好吗？他对我女儿
不好。他说我女儿不听他的话，他更喜欢我儿子。因为有一次他在和别人聊天的时候，我听到过他是这样说的：这小丫头没啥用，她成天也不听我话，还我孙子好，我孙子听我话。他具体做什么对你女儿不好的事儿了吗？前一段时间吧，我前一段时间去大连打工了。有一天，我女儿给我打电话，她就哭着在问我：“妈妈呀，你什么时候回来呀？”我说：“妈妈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回去。”我说：“你咋的了？”妈妈，我想你了，你回来吧。而且是哭诉着说。然后我就问孩子，孩子也一直没有给我一个正面的回答，他只是说我奶奶说话太难听了。这现在孩子也都20岁了，老大。对，都20岁了。你们还是两地分居，或者还是这个先生到处做工程不在家的状态吗？没有，现在在家呢。最近工程不好干，我俩这期间做了几个别的买卖，开了饭店啥，但是咋呢，效益不好，也是管理不善嘛，赔了都有30多万吧。但现在没有固定工作，我现在就是在网上直播，一天也挣个300、200的。他是在大连的工作，我俩属于也是分居状态。还是分居状态？对。我们这段时间做了买卖嘛，不是赔了30万，他又没有工作，在这段时间嘛，做买卖回来，他又做了一个痔疮手术，然后我在家陪了他能有40天嘛，他基本上也能自理的情况下，我决定到大连去打工。他就是说工资还行，每个月我一个女人每个月能挣到5000多6000左右。那你说一个女人可以挣到这么多，那我们2个人的话，是不是就能挣到1万左右？3年我们是不是把外债就还清了？我就想把他也带到和我一起去工作。然后他说呢，你干的那个活我干不了，我腰疼，我腿疼。我说那你腰疼腿疼，那咱们就去买药去做调理，对不对？那不能一直就这样过下去。你干的啥活啊？是在一家水产公司工作，然后就是那个可能是需要一些体力的，然后那个筐最重的时候是在35公斤，也就是大概每个人每天都要有30多筐吧，也就是这样，每天就是搬来搬去的，就是这样。我确实干不了，因为我是腰间盘突出，我还有黄膜炎，得有10几年不干活了。因为他说的工作我根本接受不了。不，那你会对妻子这种去做辛苦的苦力活呀、赚钱呀，你会心存感恩，或者对人家更情感上关怀一下吗？感恩，我就是也总问今天累不累的时间，我也总就是咋说呢？这阶段时候我几乎天天问吧，因为我俩没在一起嘛。但我有我自己的工作，我在家吧，现在是搞那直播，一天也挣个300、200的。我想带他出去打工，他又不跟我一起去，这种家庭环境还有这个日子，我看不到希望。那我就听起来是你嫌他不赚钱吗？不完全是，我想让他跟我一起去，但是他又不跟我一起做，嫌他没有陪伴。也不完全是陪伴嘛，就是说我想把又没钱又不陪。对，先生，你觉得你们俩之间还有感情吗？我从我俩成家到现在，他一直在压迫我。怎么压迫你了？从我结婚的时候吧，就是刚成家的时候，我俩就是因为好交朋好友嘛。因为我外边有朋友出去肯定得喝酒啊，喝酒的时候他就是不同意，就是我出去了就给我打电话，1遍2遍3遍，第5遍的时候，我说我正喝，我回不去，晚一会儿，他不打电话，直接去了，当着所有人的面，直接就薅到脖领，就给我薅家去，不是1次，也不是2次，而且我在屯子就是在老家有个啥，就是怕老婆吧，就是以后的时候找我的人没有。东北人哪个不怕老婆呀？那你不得男人留尊严吗？我咋不给你留尊严呢？是忽略于你，就包括大事的时候、小事的时候，你每次不是你参与。你说我没有参与，是啊，就包括老爷子有病的时候，老爷子做手术啊，治疗方案呢，花多少钱呢？你跟我说过吗？你是不是也没有跟我说过？从来我就在这个家里，不是这家的家里的一员，我只是孩子的妈妈。你们家财务谁管呢？钱他挣了他就拿了，然后我的工资我也在工作，我的工资我自己花。你老公赚的钱不交你啊？不交，这20年都不交啊？以前是交的，就因为那次之后他就不怎么把钱交给我，就是那次我把钱给我爸妈之后。那都是10几年前的事儿了吧？对呀，他从那以后然后我也一直在打工啊，除了我备孕和生孩子的那段时间。我其他的时候我都是有自己的工作，所以你俩基本上10好几年都是财务各自独立。对，你父母的钱还了吗？没有，到现在他都没有还。在一起，比如说2个人在一起操持家务呀，或者聊聊天啊，好好的待一待呀，这样的时候多吗？不多，不太多，因为家庭里的开支啊、花销啊，基本上是他来的。然后我的呢，也就够我和孩子的零花。
就是这样。所以基本上，而且10几年你们也总是不在一个地方生活，要不就是你去打工了，要不就是他去干工程了，是不是聚少离多呀？对。所以总结起来，20年的感情消耗到今天，是不是消耗的差不多了？对，就是这样。你不能用这个事儿去离，因为你不是用啥，你不是那么简单。我有儿子，我儿子才13，所以你不愿意跟他分开，主要是因为孩子。对。你对他没感情吗？孩子给他我不要，我指定就是这样分了，就肯定不能再继续过下去了。那个时候孩子小，我忍了，我一忍了10年，还让我忍吗？我怎么继续忍呢？我接受不了了，我不想再为他人活着了。老师，这咋说呢？他也是一时冲动，真的，我知道。我不是冲动，1年我是冲动，2年我是冲动，10年我还冲动吗？我不是3岁5岁，也不是20多岁的小孩子青春期，我40岁了，我马上奔50岁的人了。肯定这20年的婚姻啊，不是一朝一夕，你妻子现在想跟你分开，是日积月累的不满啊。这听起来确实是陪伴也少，关怀也少，包括在财务上你们也各自独立。其实他心今天是寒了的，是彻底死了的。那有没有机会再能够让他的内心生出一些对这个家庭的眷恋，对你的眷恋？给你一个机会吧啊！你有什么要跟你妻子说的吗？生意是我俩在一起做，但也是经营不善。我觉得30万呢，确实压力挺大，但我会再努力。怎么对他好？怎么对家好？怎么让妻子不委屈，愿意跟你继续过？想不出来吗？很难吗？我刚才问了半天了，你对他还有感情吗，先生？有感情。体现在哪里？20年的夫妻，你能没有感情吗？我不能说因为他这一点小事去把家分了，把家离了，我感觉有点太冲动了。他依然没说怎么挽留他老婆。对，这是第3遍问您了，您依然没有说挽留自己妻子具体的举措。你有什么要对你妻子说的吗？你上来听他说了这么长时间，你第一反应就是我会努力赚钱，我有直播，你还是围绕钱在说。他说的包括孩子，包括您家里的父母，他这些年受的委屈，这些是根源，你一句都不提，是不是可以默认成你觉得那些都不重要？那些你妻子说的全是不对的，只是说钱我对他是有亏欠的，其他那些我们家就这样，是不是这意思？对啊，行了，那就完了，说到这得了。哎，所以其实到今天，丈夫也不理解为什么妻子这么执意的想和他分开啊。但这段婚姻真的就不能继续了吗？看看大家的建议是什么样的啊？刚刚听上去没有听到近期发生了什么事儿，都听到的是过去，但是反而近期没事儿更能说出事儿来。近期没事儿是来自于妻子已经不计较、不在乎，妻子在慢慢的积攒自己的失望和愤怒，攒到一定的数量就爆发了。这一种失望是怎样呢？打个比方给您听，现在天很冷，你怀里搂着一大块冰，你觉得你总能把这块冰给暖化，自己已经暖湿了衣服，自己也暖得透心凉了自个儿，可是这个冰还是那么大，自己觉得已经不行了，再暖下去恐怕我也要跟冰融为一体，就这么钉在这儿了，于是决定放下这个冰坨坨。你的妻子就是这样，后来的这些年已经举不出例子了，她只是知道我永远没有办法暖回我丈夫。你到现在无论老师们怎么帮助你，铺垫也好，启发也好，硬教也好，在你这儿都撬不出一丝的感情。我也不想给您任何机会，我只想劝你的妻子起诉离婚。按说不应该一味的拉偏架偏向一方啊，但是说实话，我是觉得你是不是打头您家里边就不满意这个儿媳妇啊？没有，但是这一系列的行为还有这些事儿，怎么让我看都不觉得是你们家是在尊重这一方。首先来说啊，欠债还钱天经地义，是您的理由跟借口都没毛病，但是他不是家里边人上对方家里撒泼打滚的把这钱要回来的一个借口跟理由吧？这个事儿你阻拦了吗？满脸写着无奈，你现在就可以就直接就是大手一挥，但是我爸我妈我也管不了。再说了，你怎么不替我想想呢？你有说过吗？这事儿我爸我妈是欠妥，不应该上家闹去。你把这钱拿走了，其实我这边挺难。你有跟你妻子耐心的去聊这些吗？我看你俩现在状态根本就没有沟通。再有一个，我为什么说打头这儿媳妇是不是不受尊重啊？您母亲那话确实挺伤人的，那不是没把人带回来吗？这是一个健康家庭关系的一个体现吗？你不觉得这句话
你妈跟你媳妇儿已经有很大的问题了吗？你不想着调和，在里边一味埋怨，跟我们几位在这儿形容这些事儿的时候，你对你的妻子没有一点的称赞，一味的就说她这样她那样，就是你现在的状态给我的感觉是你非常的瞧不起她，你觉得她在家里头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人，你觉得她没有什么大作用，你只要把孩子给我带好了，把家收拾好了，你剩下没有任何价值。别觉得我的话难听，是你从上来到现在给我的感受就是你的妻子是除了是一个工具以外，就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人。然后你站在这儿说我不想离，那不想离的理由是什么？是我觉得我儿子还小，是不是你儿子像你闺女一样上大学了，你就可以说行了，离婚吧，我用不着你了，我儿子也长大了，无情吗？还有去隔壁家打招呼这事儿，我不用再给你说了吧？你自己琢磨琢磨。你说你是农村的，规矩多，但是你想想，她是个孕妇，下地干活不用再说了吧？这些是你站在这儿替自己辩解的借口吗？你如果真的爱你媳妇儿，她挺着个大肚子，你能让她下地干活吗？你爸你妈让她下地干活，你能不拦着点吗？那肚子里怀着是你们家的孩子，就是不重要，在你心目当中她对你不重要，所以我也不建议你们过下去。其实如果真的不想过了，王女士，你也不用来呀。你来其实还是有诉求的吧，或者是有一些不舍，有吗？可能会有一点点吧。你还期待他改变是吧？但我跟你说他改不了，你们俩是完完全全两个世界的人。你看你哭成这样，虽然从头到尾说实话说的不是特别的清楚明白，但我们能感受到你既缺爱又缺陪伴，还说实话你还缺钱，就是你的丈夫给不了你一个家庭生活当中你需要的任何。他能改吗？我不觉得。他其实认为自己做的没啥毛病，我去赚钱了呀，对吧？我赔钱也是为了给家里边多赚点钱呀，那自己能力不行赔了没办法，我该给你打电话打了呀。他到今天都不知道自己哪里没做对。我去喝大酒，你给我打什么电话呀？多讨厌啊！人家像你们这样的家庭，大部分都是男人赚了钱都得交给女人的，他连钱都不交，你连财务大权都没有，这日子过得多可悲。所以没有什么太多能够改变的机会。先生，你能听懂我们在说什么吗？你内心有触动吗？我觉得你整场都是一个非常麻木的状态，就游离在另外一个世界，就好像这个女人的哭泣，这个女人的投诉，这个女人的抱怨就和你没关系。她是别人家的媳妇儿，在这儿发疯呢，在这儿犯神经呢，在这儿不正常呢，和你没关系。你就这种状态，你让人家怎么跟你过呢？他肯来是给你机会的，否则来干嘛呀？老大20了，老二是儿子，反正是你们王家人，你肯定要管。他该打工打工，他这么漂亮，他开始新的生活完全可以啊。他来不就是还是给你一些机会吗？我不也在努力吗？你努力啥了？我现在一直不也在挣吗？你又说挣钱的事儿，又是钱的事儿，只是钱的问题吗？那我母亲不也在改变吗？我母亲现在就是任啥事也不参与，也不管了。他不是这样啊，老王，你知不知道你老婆是站在现场哭得最惨的老婆之一？她哭了得有20分钟了，她连看都不看一眼，你盯在那儿连动都不动。首先，经济上2位已经 AA 制了，妻子赚钱自己花，您赚钱自己花。然后在生活状态上，2位已经长期分居了。现在一个在大连打工，一个在家乡直播。在法律关系上你们是夫妻，在现实关系上你们有任何交集吗？哦，对了，有30万共同债务，就是唯一的共同的交集就是30万的共同债务。哎，所以老王，你想离婚吗？不想。那咱们能不能有个交集？比如说咱们离开家乡别直播了，咱们就跟着老婆去大连。他说那工作找不了，咱大连找个保安也能干吧？在大连也可以直播呀，这直播在哪儿都能干啊。这个他起码提出一个咱们在生活上有交集的一个解决方式，他提了，你直接就拒绝了。我现在再问一遍，你拒绝吗？我为啥拒绝？因为好嘞，他拒绝。我努力过了啊。对，
王女士，没有我努力过了。我跟你讲，我就相信你太太这么多年已经努力了无数次，就像我们一样，特别的没有力量感，就说的话我都不听你说为什么，真的是反正你拒绝了。徐老师您来，那我给最后一次机会吧，你说说你想说不去的原因。因为咋，孩子小，我母亲吧年纪也大了，你在家照顾有一个孩子是吗？就是或者她在家，我可以出。不是不是，你是在家照顾孩子吗？孩子现在跟着谁？13岁的儿子跟着谁？现在是我婆婆带孩子，在家乡？对，还是在你那儿？在家乡。你在家乡，你照顾孩子吗？对，她也是近期才回来。他近期才回来，那孩子长了12年，没指望他。他现在说他回了家乡之后照顾孩子，我估计也有限。你能不能坦诚一次，就为什么不能去大连？你在1年前，你不刚回来吗？那1年前在外头，那为什么不能去找他？因为我现在也是搁外边工作，刚回来，回来能有1个多月吧。就是你因为身体的原因是吧？对对，你身体原因，你能照顾孩子吗？可以照顾，起码说那个家里老人嘛，还有老人呢，老人家年纪大都70多了，你还照顾老人？对，所以你的心里没有这个爱人，对吗？你们家里是失信、失和也失爱，分开吧，就这样。好，带着老师们的建议啊，我们请嘉宾回到门后。电视前的观众朋友，欢迎通过金鱼 App、天津 IPTV 网络电视、万事达手机客户端来收看节目。登录腾讯视频、优酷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视频号，添加关注。每天晚上8点到10点，我们的情感导师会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和大家互动，还有机会连麦。好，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组夫妻他们的选择会是怎样啊？请开门。哎呦，确实走了哈。对，你们说这丈夫明白了为啥妻子一定要走吗？不明白。我真的觉得婚姻是一门课程，你得终身学习，否则最后出局了都不知道为啥，太无知。也感谢几位老师的分享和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